Hello， 大家好，我是奥斯曼。那么今天我们为大家带来日向坂口的梦魇级攻略解说。首先，这张卡片建议各位刷一张就好，并不需要刷复制人，因为它主动技能只要在击毙敌人的时候，它就可以帮自身施力减七，等于说是可以常驻的开启。那它主动技能是可以让它自身有指定属性的追打，并且让它自身可以无视整版消除跟连击相等盾，算是一个还不错的爆发功能卡吧。那本身作为队员的话，也可以跟我们的锦泽静江去放进队伍，有三维机子 1.5 倍的一个加成哦。作为队员以免费卡来说算是可以玩的啊，作为队长的话就是一个比较偏娱乐性质的队长了。那这是梦魇级关卡，在我们的合作页面里面，大概点开合作页面，这边就可以看到这个梦魇级。那最多是挑战七次就可以把所有奖赏去拿完了，并且每次进场的时候他会给你一个随机龙科，这个日向的龙科哦。大家可以直接点开这个关卡介绍里面就可以看到你这一场得到的是什么龙科。好，那话不多说，我们就来为大家带来三成就的一个解法。首先我们是由魔王来进行通关，这边迎宾馆必须解锁无视十字盾，利姆路的家必须解锁无视弓前盾。通关被制如画面中所示，其中蓝家以及紫苑主要是拿来增伤用的，那这张可以更换成增加 combo 的功能卡，这一张主要能够把光珠引爆就好了。那并且建议解锁魔王利姆路的这个暴风龙的羁绊，这个技能轮转会比较顺利，没有这个羁绊的话可能会要转珠。那在时光牌我们带的是长臂的这个减伤，没有这个时光牌队员的话要带减伤啦，或者是挡死系列的功能卡。那龙科使用全合作龙科就行了，特别注意队长想要用这种能够绿珠的龙科，我这边选用的是龙符。准备好之后我们进关，首先来到了第一关，这边我们开队长的一技能，这边点水火光暗木水，照顺序点，然后拉队长角色珠，消七组属性珠，并且不手消角色珠。这边要在50步以内完成所有的操作。那七组属性珠怎么消呢？我们选的是六直行，只要再多消一组属性珠就好了。最后我们的一直行点的是水珠，所以最后一个消水珠就行了。好，来到第二关，这边我们开战友的一技能，全部点水珠拉队长的角色珠。接着来到第三关的第一条血条，这边我们开龙科能力，选最下面的，开队长一技能，全部点水珠拉队长角色珠。开战友的一技能，全部点水珠拉队长的角色珠。来到第三关的第二条血条，这边我们开队长一技能，点水星星水星水拉队长角色珠。接下来到第四关，这边我们开战友的一技能，点水珠拉队长角色珠。然后第五关的第一条血条，这边我们开队长的一技能，全部点水珠拉队长角色珠。接下来我们直接开迪亚布罗，再开队长一技能，点水火光暗木星，最后拉队长角色珠。来到第六关，这边我们要先做三个步骤，第一个拉队长角色珠，第二个随便消一 combo， 然后不要手消光珠，第三个转珠不要停在斜域地形上。那消完一组珠子之后，我们要开龙科能力。好，那这边先这样子操作 ，OK， 转珠没有停在斜域地形上，然后直接开龙科。龙科这边尽量绿出整版光珠啊，光珠越多是越好的。那龙科分数如果能三颗星以上是最好。没有三颗星也没问题，重点是那个光珠的数量要多。好，这边接近整版的一个光珠量了。接着我们以流光珠起手，
然后尽量消珠转珠，最后把流光珠塞到队长的身上。好，左上方有十个印记珠之后，这边我们直接开克雷曼，然后拉队长的角色珠，这边要稍微手转一下，那消大概五组的珠子量，并且转完珠之后不要手消角色珠，那我们必须在50步以内完成所有的操作。好，然后最后转珠不要停在血域地形上就 OK。然后这边没有手消角色珠，然后这边大概就能带走敌人。来到第七关，这边我们直接开队长的一技能。全部点水珠，拉队长的角色珠，并且把角色珠放在角色地形上。接下来到第八关，这边我们开蓝家，再开纸院，然后再开战友一技能。这边点水、火、光、暗、木、星。点完之后拉队长角色珠，这边有可能一回合带不走，如果一回合带不走的话，你可以再手转一回合。像我们这边哦，一回合就带走，像运气不错。好，第九关的第一条血条，这边我们直接开队长的一技能，全部点光珠，拉队长的角色珠。接着我们开战友的一技能，这边点水、火、暗、木、星、星，然后拉队长角色珠。来到王冠的第一条血条，这边我们直接开魔王力哦，队长一技能，这边直接点一个全光。然后拉队长的角色珠，来到王冠第二条血条，这边我们需要洗一回合技能，我们先开一个可以控场的蓝家，然后这边我们拉队长的角色珠，尽量消珠，然后不要手消队长角色珠，这边主要是集 EP， 所以多消一点。好，直到我们双队长的一技能跳起来之后。这边我们开龙科能力，选智慧之王，然后开队长一技能，点暗光火水木星，最后拉队长的角色珠。来到最终王冠，这边我们直接空转就行了。好，那以上就是这队的一个通关攻略。接下来我们用画面来进行通关，利姆路德家必须解锁50公前盾，迎宾馆必须解锁人类进场减 CD6。黑之炉画面中所示，其中整队建议是加20，那调兵位放在第二格的位置，队长使用能够绿珠的龙符，那我们准备好就准备出发哦。首先来到第一关，这边我们开上调兵位，好，要开队长一技能，随便点一种珠子，最后我们开左签，拉画眉丸妻子的角色珠，照画面的转珠方式手消七组珠子。二关，这边截杀过去。第三关的第一条血条，这边我们先开画眉丸的妻子，然后再开战友的二技能，再开战友的一技能，点火珠，火珠起手固板消除。接下来我们开视远，点右下角，这
边拉四元的角色珠。来到第四关，我们看队长一技能点火珠，不用管红绿灯，只满烧球。来到第五关的第一条血条，这边我们开战友的一技能，点火珠，固板消除。第五关的第二条血条，这边我们直接开队长的一技能，点火珠，固板消除。来到第六关，这边要手削一组非水光星以外的珠子，好，并且转珠不要停在血域地形上，削完之后开龙科，龙科这里必须滤出越多光珠越好，至少十颗光珠以上，龙科分数不重要。好，这边有十颗以上的光珠之后，第二回合这边我们开战友的二技能，光珠起手，手消十颗以上的光印记珠之外，转珠不要停在血域地形上。接着第三回合，这边直接开战友一技能点火珠，火珠起手固板消除，然后转珠不要停在血域地形上。来到第七关，我们这边可以先开画没完的妻子，然后再开队长一技能点火珠。那我们先把画面转成右上角的那个方的那个版面分布，我们以队长角色珠起手先转好，之后第二个步骤就把角色珠放在角色珠地形上就好。如果说两个角色珠地形上都刚好在我们新珠分布的位置的话，可以把其中一组新珠稍微移动一下位置，就可以达成27颗珠子的一个消除。来到第八关，这边我们先开战友二技能，再开战友一技能，点火珠，火珠起手固板消除。接下来开队长二技能，再开队长一技能，点火珠，火珠起手固板消除。接下来开画眉丸的妻子，展开战友二技能点火珠，这边拉画眉丸妻子的角色珠。来到第九关的第一条血条，这边我们开队长的一技能点光珠，这边拉画眉丸妻子的角色珠。这边我们开队长二技能，拉画眉丸妻子的角色，这边的话就直接转就好了。
那建议是只消一组新珠，剩下珠子尽量 消除。那转完之后至少要留一组的以上的新珠量。哇，这边差一组新珠有点可惜。没关系，这边我们开战友二技能，然后拉画没完妻子的角色珠。这边看能不能添加一个新珠下来，如果可以的话就有机会可以过。哇，看起来是没有。好，那最后这边的话我们可以开画没完的妻子，然后我们可以参照右上角的最终转珠版面，我们拉队长的角色珠这边来进行一波转珠，像这样就转完了。好，来到王冠的第一条血条，这边我们开战友的一技能点火珠，然后再开画没完的妻子，最后我们开切，然后我们火珠起手，然后直接手烧准板。这边我们直接开队长的一技能点火珠。火珠起手，副板消除。最后我们开龙科能力，开战友二技能，然后这边直接空转就行，然后再空转。OK， 那以上就今天的影片内容。如果大家想看到更多全新的影片，别忘了可以按下你的电钮以及旁边小铃铛。老师观看，我们就下部影片见，谢谢大家，拜拜。